如果古城旅游有段位，青铜选手、喀什古城、长汀古城、台儿庄古城、平遥古城、丽江古城、大理古城、阆中古城、徽州古城、凤凰古城、开封古城、白银选手、大同古城、临海古城、建水古城、青州古城、商丘古城、广府古城、襄阳古城、微山古城、潮州古城、泉州古城、黄金选手、永泰古城、石岐古城、会理古城、滦州古城、韩城古城、郡县古城、镇远古城、浮梁古城、钻石选手、交河古城、高邮古城、荆州古城、衢州古城、寿县古城、乾阳古城、安阳古城、松潘古城、王者选手、新州古城、洛阳古城、西安古城、南京古城、北京古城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